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朋友们好。欢迎您收看《象棋世界》栏目，我是唐丹。今天我跟张强老师一起为您回顾2018天津象棋男子甲级联赛的精彩对局。这是男子甲级联赛总决赛、半决赛的一场，由四川队与广东队的一场对决。要说现在啊，这个现在联赛呢，到了季后战呢，还是非常激烈的。广东队呢和四川队呢，这几盘棋呢，就是质量下的也比较高。下面我们选讲的郑维彤呢对阵赵攀伟的对局。郑维彤呢本来是四川队的队员，但是商界给了广东队。那现在那么对阵四川队，这个下上棋呢，他也是全力以赴，因为他身份变了嘛，所以他走当头炮。赵攀伟呢是绿林好汉，这个至今呢还没有取得这个大师，当然他现在资格够了，马八进七。中炮就平马开局。并且今天赵攀伟呢扮演了这个巨人杀手的这个角色，在象甲联赛的这个常规赛当中啊，赵攀伟是战胜了蒋川和王天一。对，他们俩也是这个射手榜胜率第一位跟第二位，对，尤其是蒋川特大啊，也是这个常规赛的胜率王。对，蒋川第一，这个王天一第二，都就输给今年他了。常规赛的胜率的最高的两位棋手。但是赵攀伟呢，一个人把他们俩都砍掉了，所以赵攀伟也很牛啊，他先卒七进一。卒七进一啊，走所以前赵面攀伟四呢，路。虽然是绿林好汉，但是这个棋呢，确实也是锋芒毕露啊。黑方具有对黑阵郑白。维彤呢，据说呢，以往呢，因为他们两个都是四川人嘛，对阵会多一点。赵攀伟的战绩呢，也丝毫不弱，好像这两年象甲的这个对局当中啊，我看赵攀伟还很少输给郑维彤啊，就郑是维这样。彤对他的战绩呢。确实还不是特别的优秀，可能郑维彤自己来讲并不是很满意。马上郑第维三彤盘，这盘压力也挺大的。他们对的是第一场已经输了一盘，对，是许博弈是输给了孟晨，所以广东队是先输一场，然后这是第二盘，所以说郑维彤也是必须得执先，就是郑有维些彤拼呢，命的走法。这个在常规赛当中呢表现也是不错，但是有一度呢身体不太好。有那么几盘棋呢，没有出战，然后他这个季后赛以后呢，越战越勇，取得这个四连胜，那么最终呢，为广东队这个赢得最后的冠军也是立下了第一战功啊，因为他四战全胜，这样的选手确实是对这个队伍的帮助确实太大他是季后赛的这个胜率王。对，然后黑方走四四进五。这赵攀伟呢，也确实很有魄力啊。对阵郑维彤，他就选择了一个最典型的高弃马，红方跳正马，黑方就象三进五。选择三三九。这个呢，我看呀，有的专业网站呀，还写成了中炮固和车对平马，平炮对车，这个完全写的错误。平炮对车一定是这个地方，平炮对这个车叫平炮对车。黑方象三进五呢，可能就是这个编辑的问题了。这个叫平五马弃马局，或者我们职业选手呢，管它简称叫高弃马。高骑马，对，因为为什么马跳起来的弃给你，就说的这是一个俗称，约定俗成。这联赛这么重要的场合，这个赵攀伟敢于这个弃子，对，所以说我们看到赵攀伟呢，这个业余棋王啊，绿林好汉呀，他很有气魄。他就敢于这么走，然后这个郑维彤呢，临场呢，我也是现场做直播的时候讲了这盘棋，郑维彤呢也是稍作思索呢，选择了一个马七进六，就如果车二平三，这个就很激烈，这就能可以白吃个马吗？这马肯定是丢了，他炮二进四，他就是黑方一般都走炮二进四，对，这儿红方呢两大变招吧，兵三进一，兵五进一，先说兵五进一。然后他车一平四，车一平四，那吃马，车三进一吃马，然后炮八进三，用这步冲棋就炮，是体现出这个黑方这个种打法呢非常的飘逸，也非常的轻灵，或者说他先车四，先进车也行吧，先车四进六吗？
他泡八进三不就是为了不让你这个强行兵？先居次进六，就是不如先泡八进三呢，更加的有活力啊。对，泡八进三就是说先居次进六多了一个兵三进一的选择。他说如果居三对一的话，居次进六，你如果居三对一的话，他也得泡八进三。哦，也泡，因为这个炮不能打这个，打这他把你拉住了啊，拉住了，所以他先泡八进三呢也是可以，反正，对，就是说。准备下步棋呢，再进局。对，这样子你对三兵冲起来会怕平庸打中兵了。对，这样呢就是说红方这个车啊必然要浪费几步棋。对啊，然后黑方呢可以呢抓住这个机会呢双车双炮呢迅速的展开攻势。对，黑方呢弃子呢也是啊有所可为。嗯，这个叫战略性弃子啊。对，你看有的棋种啊，嗯，也有存在这个弃子，但是这个直接弃一个子呢，它最主要从象棋来讲呢，它主要是为了赢得反攻的速度啊。对，这我们这个弃子啊，这个物质力量呢，有时候跟速度呢，它是直接相关联的。是啊，所以说速度就像我们这个古代打仗一样啊，这个兵贵神速嘛啊。由于这个如果战争啊，如果拉得太持久的话呢，对你双方这个消耗的就比较多啊，对一个国力，对于一个军事实力来讲呢，可能消耗的就比较大。他要讲究速战速决这么一种思想，但是说我们象棋呢，这种思想呢，最主要是通过这个弃子来陷这个车，让你这个车的位置啊加固啊左右，对，你车还得走两步才能逃。然后黑方呢快速，他最主要的战术依据是车四进六。你炮五进，他车四平三就能得回子。对，红方呢，这个兵线和沿河一线呢受打击，嗯，所以这是一个有待于进一步探讨的这个棋局啊。嗯，另外呢，还有一个红方就是弃三兵，来，那个马不能吃啊，这个地方不能吃马的。这样的棋，弃三兵，黑方呢肯定要拱掉啊。还有的棋术选择炮八进四，就在这儿啊。嗯。原来这个蒋志良大师啊，炮八进四，来自安徽的大师啊，就选择过炮八进四，嗯，好像跟胡荣华老师下了，最后这个棋还下和了，哦，也很有气魄啊。对，这个全国团体赛，嗯，蒋志良非炮过河，嗯，这个棋呢传统是拱，然后红方呢如果吃回来，黑方马进六，那黑方还挺满意，你顶马他炮八平七打象，黑方呢应该说呢形势不弱，当然吃回来也平稳，嗯，我们就说不吃的吧。然后再拱马三退五，马三退五，就马三退五，黑方再炮八进七，下底炮。嗯，这儿呢，就是说红方好像最传统的硬招就是一个兵五进，一个炮五平二。我们就讲一个简单的变化吧。嗯，黑方炮二平九，因为对于我们很多年轻的选手来讲，嗯，可能对这个阵势不是那么熟悉，特别对于我们广大爱好者，嗯，我们也稍微多讲两句。嗯，这个棋不能吃足啊。这个我们小时候随手啊，随手就把卒吃，不正好吃回来？我们小时候都下过这儿的棋，嗯，都了解里边的机关。是这个底炮一沉，他下步棋要打士，你挡不住了。这个打士很厉害啊！你现在上马，他打象。对。但是你这个士就保不住了。这个士一打，将来再打，再抽，这个棋到处都是棋。嗯，车双炮已经做出一些。所以这个卒子不能吃，嗯，所以红方呢必须要去拦击。对，拦住这个炮，嗯，拦住这个车，拦车啊，或者拦住炮啊，对，拦车暂时没用，拦车就得直接炮五平二拦，对，啊，就是不冲中兵的时候拦，嗯，这儿黑方车八进六，因为这个卒子正好也没有好位置，对，进车看上，嗯，然后红方是兵九进一，车九平八都有啊，对，这个棋呢就是形成一个黑方少子，但是呢占一定攻势的。这么一个棋局，应该说，嗯，应该说呢，这个棋看谁这个研究的更深了吧？这个棋，嗯，双方应该说互有顾忌，嗯，红方多子可能稍好一点，对，啊，红方。所以说这个棋呢是非常经典的弃马局，啊，作为我们年轻的选手和爱好者呢，嗯，有必要呢做一个相当的了解。哇，那当时这个赵攀伟也是联赛这么重要的这个总决赛的半决赛阶段，嗯，他竟然下出这个弃马局，嗯，由于这么冷门的一个布局啊，就是这几年来的联赛好像很少出现过这个棋，啊，红方选择马七进六，嗯，除了马七进六还有炮八平九的功法啊，嗯，
啊。这时候走法还挺多的。你进炮，我再出车，这个也都非常复杂。对方有压马，有打兵，都有。是。啊，这个两个变化呢都可以啊。嗯。这个各有所长。这五九炮也比较传统。郑维同呢，应该说对开局呢还是研究有素的啊。是。就是在很短的时间内呢，他就决定呢，采用这个进马。嗯，直接跳马。然后黑方炮出进三啊。有的朋友问了，说为什么要打他一下，然后再进炮？那不是浪费一步棋吗？对啊，这不是可以直接炮而进四？对，你不是刚才说兵贵神速，兵贵神速吗？是。这个棋是这样啊，这个你直接炮而进四不行，人家对这好对很有充足。这样红方强行冲兵了。嗯。冲兵你打掉的话，红方得兵棋，这个兵厉害，因为你这个象打了以后没有配合。对。啊，直接炮进四不行，那我这时候直接就对车呗。对车是不是一个选择？对车它，车二平三压马了，变成那个传统的高车宝马了。高车宝马你的位置不太对呀。是。啊。啊，那或者人家对了炮平六也是红方肯定要先手一些啊。对。稳占优势。嗯。这个棋呢，黑方，为什么炮二进三？我们先解决这个问题。炮二平九一般没人这么走。这么走也容易落后，是，就是我们要解决它车一平四的问题啊。来，车一平四，我们给大家摆一下，炮八进二，嗯，这个是好棋啊。这马不能随便跳，跳进去就这个棋走虚了。炮八进二来建立这个沿河阵地，啊，这个特别符合我们这个中国人的理念。对，中国人什么理念啊？嗯，稳步推进，啊，中国人你看这个受这个传统文化的这种影响啊。嗯，没有那么急躁啊，说的上去我就三下五除二这个子儿就冲过去了。嗯，这种棋啊，它双方这个兵力啊是非常接近的，所以它要稳步推进。是。卒三进一啊，因为你不走这个呢，它炮五平六啊，它也很厉害啊。对，这另外你炮出进二，它也保留这个车二平三了，这个压再压就厉害了，你炮出进二来不及了，你长车呢你也吃亏，对吧？那只能卒三进一反击了。对，然后红方平炮打，黑方先卒子平三，先马三进四都可以，这个道理是一样的啊。这个马三进四，啊，也可以先躲啊。先卒子平三躲。这个情况都是一样的，就是殊途同归。这个棋你飞你肯定吃亏啊。对，飞了以后炮八平七还给拉住是吗？飞人家不拉你，直接飞个象你也保下，象具有平七也占用。嗯。黑方呢，从局部上来看呢，这是一个非常啊精巧的战术组合。对。但是从战略上来看呢，这个这正好有个先弃后取啊。嗯。这正好捉双。啊，对。从战略上来看呢，红方还是便宜点。对。因为红方你先弃后取，我也先弃后取，我是先取后弃。我送马给你的好处呢，就是保留我这个阵型协调，另外把这个固和兵呢保留下来。这个棋啊，我们小时候都下了很多啊，都下过。这个棋黑方呢比较吃亏，黑方这个毕竟少这么一固和兵啊，嗯，这个棋就比较吃亏。黑方这个这种战术手段还挺好的，但是红方毕竟过河一个兵，所以黑方呢，为了驱赶这个河头马呢，他要走炮二进三，先打一下。车一平四感觉很常见的走法，不太合理。二进三，对，二进三，这是一特殊的手段。嗯，红方进马一蹬。黑方再走炮二进一，然后准备打兵炮二平三这个反击，对，然后红方呢走炮八平七要登攻象，嗯，接下来黑方走了一个炮二平三，对，这个也是可以的，他瞄住他，啊，随时可以交换。你随时不是有马登攻象的棋吗？红方车九平八，嗯，黑方马七进六，对，跳马。应该说前几步棋呢就进入了这个复杂的这个中局的战斗啊，对。那么走到现在呢，啊。棋局呢依然非常紧张，红方一个兵都没有丢，啊，黑方就丢了一个三卒，所以说这个棋到底双方如何去进一步发展呢？稍后呢，我们会为大家呢继续讲解。好，观众朋友们，欢迎您回来。我们继续为大家讲解郑维同跟赵攀伟的这盘激烈战斗。嗯，黑方马七进六以后啊，郑维同呢确实呢，这个中局啊，战术运用的还是比较得当。
对，啊，因为这个棋他也不好控制，因为黑方卒七进一这个反击啊也挺厉害的，他先走车二平四，先把车给走开。这个地方呢，黑方呢就选择了马六进七，也是比较正确的。对，他这是直接打回来，打我打掉你，这样的一个交换。嗯，然后这个棋有这么一个假象，对对。这个棋看起来是不错，但是红方这里有一个硬招，先车四平二，比较凶的走法，就是我弃子，你只有灯泡。对，那我吃回来，然后我再把我兵再打回来。等于是用这种手段来先就后续。对，这样呢，黑方的这个左翼车炮受牵啊，所以红方有这个战术在里边，所以黑方来不及去转化。他不太愿意这样的车炮被拉住，肯定不好。对。所以这样的棋，他只能马六进七。那把这个兵蹬掉。对。然后红方这个时候走马七对六，再把这个马呢退回来。退回来。正好这棋如果他车四平二再回，是不是马七退六对又回来？那作为红方来讲，没有什么所得。哦，对，那这个车炮没法拉，那只能回马了。嗯，回马呢？他又是我们，就说这种中国人啊最常见的这种思维，有时叫以退为进。哦，退回来是为了把拳头收回来，更好的去进攻，而且对黑方威胁很大。你看退回来有登陆兵，有冲击兵，啊，对，你要直接冲击兵，这个棋就显得很僵硬。直接冲击兵，他可能还能像我现在卖兵飞掉。他不仅能飞你，就是说他不飞你，你暂时也没手段。是啊。所以他回了马以后呢，对黑方的考验呢又是比较多。对，我想啊，走到这儿啊，可能黑方呢事前的准备呢已经脱离了。对，就是说黑方要凭借自身的水平现场去分析了，就是说他赛前的准备可能不容易摆得这么深。是，实战的这个情况呢也说明呢，我这个分析呢是比较有道理的。这个赵盼伟走到这儿呢，也是进行了较长时间的考虑。他选择了车一平四。对，直接这个捉马。出车呢也是没有什么说的绝对的不行啊。此外呢，黑方也可以走炮八平七，就这个炮盯着你。直接先平炮。哎，这个将来呢，就是保留呢这个我可以随时马登中炮有这个一连串的简化的这个手段。对，平炮呢本身也是可行的。嗯，啊，那他车平四也是没有大问题，但是呢就是说给自己的难度的增加。是，捉马不是看着先手。对，红方这个棋就走得好，车四对二，对，他又回撤，等于红方极尽的旋律呢又突然把子离撤回来。那张老师这棋不是按您那个就是象棋这个布局与定式里那种三套书的说法不太符合其理吗？这个红方这车走了好多步，又往回撤。他是这样，就是这个棋呢，必须啊具体分析这个当前的这个局面的需要和精神。是。黑方首先呢，他炮二进三，炮二进一，炮二平三，他这个炮走的也很多。对，黑方也有重复点。然后呢，这个这边的效率呢，倒属于比较正常，没有走废步数。对。那么红方呢，是为了确保这个河头马。啊，这个桥头堡的这种攻势，我当时还想是不是红方示弱了？你这车本来你压着这个车炮被把它牵制住，现在你又得往回撤。这个象棋的艺术呢，往往是这样，就是不能特别刻板的想法，平衡刚柔并济。对，这个棋可以说是柔中带刚，你看着它很柔弱，是，但实际上它后边的反击很凶。对，啊，它后边的蕴藏的招法很厉害。对，那就像我们下棋的时候，真的不能用这种。公式就是不能说以进退来论好坏，有时候要进退自如，该进的时候就进，该退的时候就退，不能太刻板了。这个棋呢，就是说红方现在是全都收回来了，那么黑方呢，就正所谓这个兵法，就是敌退要我进。对，黑方呢，实战当中呢，他可能太顾及这个平炮这个打车。对，红方现在有很多手段，有兵七进一，然后炮五平六、炮七平六打车，都有。赵盼伟呢，这个时候呢犯了一个错误，就是说把局势呢一下落后了。是。他呢这里边最强硬的走法呢，这个可能临场不容易找到。对。就是黑方走马三进四是最好。
直接就是按您说以退为敌退我进，我进这样，对，你退了我就前进嘛，嗯，那他就挺拉，对，正好拉住你。这样你看红方这个车也绕了一大圈，然后黑方这个时候有个送卒，红方只能吃，嗯，然后有一个退马登车。黑方这手段也很精巧。对，这儿呢，通过这个，你无论是车三平还是车三平，它都有马七对八的棋。对，车不太好逃，没有位，你要车三进二，他就吃掉你马。我摆一下这个棋，车三进二，吃掉。吃掉，他炮八平七。这儿对红方子力呢有比较大的牵制，黑方呢可以说子力很活跃，啊，完全。车将可以垫车啊，来不及打中兵。对。嗯，应该说这个棋呢，黑方应该挺满意的。对对对，嗯，垫马四进六比较难。对，这有个退马。如果你马六进四，他呢有一个炮八平六，把你这个马打，啊，打死这个马，这个棋红方呢，也说的，也很难讲，会有顾忌吧。如果你弃子，嗯，你将来再抓马，他可以马七对八保，你炮五进四，他炮六进二，先吃一个子吧。对，如果你先去再这样，这个人家马回来有脚了。这个黑的反而还好，对，所以说红方呢，这个棋呢，就是说的会对红方的压力比较大啊。那等于黑方这有一个弃兵弃卒回马回马的棋，回马金枪的这个手段。嗯、但是临场呢，这个棋确实比较不好判断。对，因为以往你跳上来，他躲开又拉住你车炮，这以后还能这个对拉住一串呢。那么黑方呢，他实战呢，他是怎么想的呢？他进马一蹬，红方一飞。黑方一炮八平七，对平炮这样子解开你车四平二的威胁。张辉彤确实反应很快啊，他马上我视频我当时在盯着看他马上就平炮打车。哦，赵凡伟呢也在意料之中，就马上上马。对，马三进四，因为这个对车也不行，对车也丢中兵啊，对，位置也不对了，这个肯定就吃亏。他进马蹬也是势在必行，然后张辉彤马上就对车，对车又是一个好戏，因为你对掉以后，你这个。车马受牵，啊，这个受牵这个位置就不好摆，是啊，黑方就不能去对车。那是不是马三进四还是有点问题啊？马三进四好棋，好棋啊！就这个局面下只能马三进四了。那张浩日期要是我就不马三进，我就赶紧去四平二对车，那弱。那对车你不是中兵就丢了吗？那这个马太危险了，当时想。不，他不是盯着这个马吗？对，红方平车、嗯。那么赵凡伟战术上是确实表现也很优秀，他。他选择一车二，嗯，吃了，他吃掉，然后再打，嗯，这个棋呢，就是说黑方也只能这么走了，对，其他走法就更容易吃亏，然后这个时候黑方有马四进六啊、嗯，所以红方必须要再回手，退车守住这个兵线，嗯，现在呢，双方的物质力量是完全一样，就是黑方呢，等于是用马炮啊对比红方一个车，对，物质是相等吧，因为马炮相当于一个车。黑方炮四对一，但是这个兵的兵种啊，有车方呢要强一些。对啊，这个地方呢，就是说细一点，红方有可能先走兵一，更加的细。但是他实战当中呢，他先补了手，是这很正常的。炮三平五将是先手，也没有原则性的问题。对，因为他呢，你要炮三平五打他，你看这两个炮吧，特别容易丢，对，还捉。你如果再这么打，他车二退一就捉。对，这是如果你这么平，他将来车六进三捉双，还有兵七进一这些手段。对，所以说这个地方呢，黑方炮三平五不行，所以红方十六进五呢、嗯，就是呢，效果是不错的啊。对，特别从实战效果，而且呢，他故意不留这个兵啊，是有这个引诱对方打兵的这种可能。对，实战他也是啊，实际他打兵了，这打兵啊，赵鹏远就上当了。对，看着黑方这个子力啊，很。嗯啊，很结实，对，双方都是子力大子孙等，但是反而这打这个兵啊，这盘棋就八成要输了，这么微妙这个棋、啊，所以说这个地方呢，黑方应该赶快呀、啊，利用这个子力的特点呢，来去争取求和，嗯，啊，怎么去求和呢？那么黑方呢，恰好有一个炮四平一，这个棋呢就是叫做啊有惊无险、哦，看着很危险。是很惊险，但是通过这个巧妙的子力啊协调与对方来一个子力的消耗，对棋局呢可以呢达成一个基本和棋。
我当时看到这个棋，我以为是红方是胜势，啊，红方肯定是优势啊，对，这个是毫无疑问的。我的判断又出现大错误，我以为红方胜势，因为红方是有车嘛，然后残车肯定有很大优势，这个，肯定是大家看一眼都觉得红方这棋要赢，对，但是仔细我们沉下心来一看，嗯，这个棋红方还真赢不了，是啊，您说的这个先炮四平一打边兵，那这眼光当中肯定车八进三捉双啊，捉双他再打这个，再打我冲锋兵。黑方通过这个两个动作先消灭两个兵，对，这样就为了以后这个弃子，这个奠定条件了。对，这个棋就和了。这一步就和了，推这个。对，那我先吃炮。先吃，我打你。打掉，我冲中兵。冲中兵，我就不要了。你都吃了我，我回马一对就好。哦，对，等于说把车对了，兵丢了。嗯。我们下象棋呢，有的时候也是同球。弱的这一方，就说你打不过对方的时候，你有求和的这么一个啊选择。对，那你黑方可以通过这个示弱呢来求和，嗯。那我不能直接这个吃炮，那这样的。但是实际上呢，也不弱，嗯，黑方这个棋呢这么走也不弱。嗯。你不直接吃炮。送一个中兵。你说你送个兵是吧？对，啊，我先送一个兵。那我就把你飞掉也可以，或者啊飞也行，飞下步一退马就可以把那马捉住。嗯，退炮可能是更结实。那我只能吃马呀。吃马，我吃掉。车吃。对。嗯，那车八平六得这么看上。对，这个棋啊，黑红方永远动不了。对。你车马是这车马是动不了。你这个车一动，我就打你中兵。对。啊，我这个棋就可以不走了。你早晚这个棋你得动啊。那下成我车又动一步，你把我兵打了。我把中兵打了。我马六退八对车。对车，嗯，形成双炮。对车马闭合，双方只要，嗯，双方只要拉回阵地，走成弹子炮，走成弹子炮或者是二路三路都可以，二路三路都行，闭合。对，这个棋而且等于红方没有兵了，就赢不了。这个棋黑方，甚至黑方直接卒五级也是和棋，你拱了我，也打了你，你还得车二退一，对，闭成双炮，这是一个闭合的棋。这个车等于说必须要对应，所以说这个局面非常微妙啊。他如果这么打的话，确实红方取胜啊。难度很大，而实战当中呢，这样子炮四平一打这个，实战当中呢，黑方走了一个炮四平九，看起来很安全，但是后边这棋就不好下了，红方车八平六，你，啊，然后等于说吃不着兵了，他吃不到了，而且这个位置不对了，那他只能先冲个中兵，对，他怕他车二进二啊，然后红方马六退七就走得很好，这个很好，拉住你，拉住地以后 B 要对了，然后保留这三个兵啊。你换不掉了，等于像刚才您说这仨兵能换俩，至少对他卒一级，他现在换不掉，车二平六一捉，那只好逃。嗯，你逃其他位置也不行。对，那这怎么也都是把车换掉。然后红方马再回，最主要这个棋啊，黑方啊简化不了了，这几个兵都动不了了。对他随时进车可以把兵扫掉。红方最简单，将来车六进六扫兵过兵都是赢棋。你的这个马很危险，这个马。特别容易被对方捉死。最关键是兵换不了了。然后他黑方炮三级，这个时候黑方信心就没了。是。走到这儿啊，赵方网基本上就绝望了。对。啊，这个因为这个位置知道，而且马这位置也特别差。他想赶快打这个兵啊，但是红方又出了一个妙手。嗯。如果你拱他，正好车六进三，车六平八，这能白吃子儿。嗯，那不行。这是一个得子。对他冲这个，他没。所以黑方忙乱当中走一个这个，红方就把他。就简单的一交换，嗯，马儿进一吃，这儿红方形成车三个兵，嗯，最主要黑方呢，这个解决不了，他按说这棋就只能一将马三退二了，你捉我呢，我再马二退四，但是这个马的位置呢也不好，是车双兵呢对马炮呢基本上胜势，最顽强应该这一将呢，嗯，还能够坚持一下，对他实战不是有势，红方车六平一走，又把这个马路封住了，他一炮九进二，他就四五进四。对，一挑事，嗯，这个马就很危险了。对，马丢了更不行了。这个棋呢，反正赵方远一看大势已去啊，索性交枪认输了。对，因为车双兵呢，对马炮上权就赢的概率很高。对，好，感谢大家的收看，这盘棋最终呢是以红方郑维彤呢取得了胜利，那么也恭喜郑维彤呢在季后赛呢取得了胜利王。好，朋友们再见。好，朋友们再见。